大家好，欢迎收看今仔日的南部来开讲，我是主持人空阿文。上个礼拜在这个封面过境台湾，那还有这几天呢下了一个梅雨啊，我们又看到这个中南部的这个山区还有灾区呢，又是一个路段桥毁的一个状况，有很多的在过去88风灾的这些便道呢，一下子又都不见了。那我们今天呢要跟观众朋友来看看，其实下雨不过就下个200-300公里，但是一向都发生着这样的一个状况，有很多的一个部落，有很多的地方又再度了成为孤岛。到底这个88风灾过后，这些灾区的重建过后，能不能经得起这些雨量的考验？我们今天邀请的学者专家跟我们一起来讨论。首先我要来介绍是来自于台东的原乡部落重建文教基金会的董事长戴明雄戴牧师。主持人各位观众大家好，我是戴明雄 Sakino， 谢谢大家。那第二位要介绍的是资深的气象主播李富成李大哥。亚文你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晚安。那接下来介绍的是台大土木系教授李宏源李老师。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第四位要介绍是台大的地质科学系教授陈宏宇陈老师。大家好。好，我们知道说，其实在这一次的包括上个礼拜的封面，还有这几天这个梅雨降下的这些好大雨，让中南部有些地方又传出了一个灾情。不过紧接着我们知道台风季又快来了，那会不会还有一些更惊人的雨量？我们先来看一段 VCR。上礼拜天的超级梅雨封面，犹如台风肆虐，南部山区桥段路毁，光是高雄县桃园乡和嘉义阿里山区就降下了250毫米以上的雨量。就算累积雨量不到去年88水灾的1/10，但是尚未稳定的土石继续崩塌，滚滚的溪水又成为猛兽，多处便道都被冲垮。去年留下来那个塌方的地方只要有一点雨的话，真的就会土石流，真的会啦。现在下大雨，我会怕学校会被土石流淹，跟上次88水灾一样。沿着老农溪往上开27线和南横公路，多数路段都被大水冲毁。美浓进入六龟的溪底便道不见了，六龟往宝来的便桥也被淹没。进入桃园乡的山区，灾情更惨。原本作为路基的涵管和货柜散落四处，桥梁和便道早已失去交通的功能。雨真的下很大，然后那个溪水有的时候已经满到那个替代的那个桥那边。我们过河第60那边的，因为现在的边角都种坏了，现在就是用流龙线过来，有冒险的就要过来用流龙线。雨量不大的梅雨季，就让88灾区再次满目疮痍。紧接着台风季节也快来了，会不会有更惊人的降雨量呢？尤其今年中国南方出现猛烈型降雨，和台湾梅雨属于同一系统，再加上今年有可能是反声音现象，秋冬的台风数量恐怕比去年还多。学者也表示，以后的强降雨会越来越明显，也只会集中在少数几天。台风对于西部台湾所造成的这些非常豪大雨的个案事件是增加的非常的快，那这事情是在过去将近50年是没有这样的现象。而且在全球气候变迁的交互影响下，现在的气候越来越诡谲多变。就算我们知道豪大雨频率会变多，但是要准确预测出气象却变得更难了。不管怎么样的这个气象预报的压力只会越来越大。那另外一个就是全球暖化可能会造成一些气候上的改变，也造成预报的难度就在更增加很多。虽然要预测怪异的天气，以现在的技术不至于瞎子摸象，但恐怕也难以完全掌握。学者表示，如果台风降雨越来越强，恐怕接二连三的侵袭同一个地区，这种可能2度伤害的天灾，灾情将令人更为忧心。好，我们看完了这一段 VCR， 那可能在对于今年呢，大家可能会想说，到底这个梅雨季来啊，比如说这个梅雨季啊，过去大家就觉得梅雨季就了不起，它就有连续几天的时间下雨，下的好像人快要发霉，之后雨就差不多停一下，然后再进行下一波。可是我们看到的是上个礼拜6日，还有这个礼拜连续这几天，李大哥，你看到这个雨还下的蛮多的。雨算是蛮多的。我们讲是以上个礼拜23号的雨讲起来的话，大概在阿里山、在南投这些地区都下到300毫米的雨量。实际上这2个地区本来就是大雨集中的区域，因为一个是雪山山脉和中央山脉的交叉点，另外一个就是这个靠近南部的一个像南子县溪和老农溪，本来就是一个溪口河谷的地方，
假如一吹西南风，它就会进到这个地方来，大雨大概集中在这2个地区啊。那为什么会下这么多的雨？当然这跟南风有关。那西南气流进来的话，在地形的影响之下，我们知道这里大概都2、3千公尺的高山，接近3000公尺的高山，这种高山上来以后，南风一进来，正到我们假如说南风进来以后，假设一个开阔的也还好，通通是一个三角地带，所有的雨区就集中这个尖端地区，南投雪山和中央山脉是这样子，那高平地区也是这样一个山脉。那西南风一进来，在这个地区都是雨最大，那这个地区地质又最脆弱。我们假设看一看，这个待会儿就要由地质专家来讲。那这些雨，你说大不大？实际上过去很多年，只要是梅雨的后期，下个大豪雨，200毫米的雨量或者300毫米的雨量是经常有的事情。每一年的5月下旬到6月中旬这一段，可是这些年说到下雨，台湾就害怕了，对，特别是这1、2年。对，因为那是88水灾的雨势太大，88水灾把1年的雨在1天中间下光了，所以我们从88水灾以后一直都没有下什么雨，直到2月份的时候下了150毫米的雨量，就路断了。其实我们也看到，我们刚才在 V 下里面也提到了，就是说中国在最近啊，等于也下了他们的南方这一带也都下了一些超大型的一个梅雨啊，那甚至也造成一些灾害。那我们台湾跟中国大陆这个是不是属于同一个形态？有没有影响？甚至我这个问题，如果觉得外行的话，你也告诉我。我要给各位讲啊，现在新闻太发达了，大家一点点消息就知道了。我们从2008年算起，2008年2月雪灾，大家都记忆犹新。2008年实际上那时候欧洲、美洲都是在大风雪的情况之下。2008年的5月，很多地方淹水，台湾在淹水。5月淹水，然后过了以后华南淹水，华南照出来照片也是16个行省通通淹水。然后美国的密西西比河5个州淹水啊，大家记忆犹新。然后到了9月、10月，洛阳淹水。10月以后，2009年10月以后，整个华北大干旱。然后到5月，今年又淹水，台湾淹水。每年这些地区都会淹水，只要到梅雨季节，下的雨多了。我们假设记得不错的话，1998年长江溃堤。九江溃堤1个礼拜淹到泡到水里，大家回想一下，我们去年我们5月也在淹水，前年5月也在淹水，这梅雨季节本来后期就是后半期，5月下旬到6月中旬这一段时间的雨本来就很大。那李大哥，您简单的跟我们讲，那今年的雨多吗？雨当然不算多啊，我们1年平均的雨量还是那么多啊。一个梅雨下200毫米的雨或者300毫米雨是正常的，一个台风带来500毫米的雨量是正常的，超过500毫米的雨量就算是比较大的雨了。那超过500毫米的雨量就会淹水。实际上现在500毫米都淹水了，因为我们都市越来越集中，排水越来越不容易。所以呢，如果按照这样子来看呢，其实我这边有一个图啊，这是中南部山区梅雨季时候在，老实说，我们现在上面列的，不管是六龟、桃园、拉玛夏，或者是雾台，还有嘉义的这个南投的神木，还有东埔，还有嘉义的阿里山公路，还有来吉达邦这些地方啊，有一些都是不管是变道毁了，或者是说桥又断了，甚至还有雾台，还有人失踪。这几个地点，老师是说是上个礼拜下雨的时候发生的灾情。那当然，公路单位在这几天赶快有抢修。那抢修完了，据说这几天呢，这1、2天，这几天下雨又全部又一样了，又回到原点一样，就是桥段路毁。李老师，你自己来看，就是说到我们从88重建到现在，这雨一下，老实说，这些梅雨一下做了等于白做。其实你刚刚讲了，它是施工变道，它叫做变桥变道，所以变桥变道像这种200毫米的雨量，它一定这种溪水是一定会把它冲坏掉的，这是很正常的。